作为市区重建重镇，长沙湾区近年有不少精品住宅物业落成，为这个成熟社区注入了不少活力。Belgravia Place 坐落巴域街一号，分两期发展，涉及约1000伙，第一期占714伙，实用面积177至756平方尺，涵盖开放式至三房，另设特色单位，部分向东南单位对住外形复古典雅的圣方济各堂，远少少仲有主教山的翠绿山景，部分向西南的中高层单位更加可以远眺海景景色。即使住在热闹的市区，都可以找到一片宁静写意的天空。Belgravia Place 处于九龙核心地段，被三个港铁站包围。由项目行去最近的石硖尾站只是四分钟左右，搭一个站就可以去到太子和九龙塘转车站，跨区出行都没有难度。项目楼下就是购物商场，预计会有超过40间商铺，饮食消闲、生活所需都可以一步到位。在这一区，处处都见到浓浓的香港情怀，街角一隅有屹立多年的民生老店、港式餐厅。假日想转换下心情，区内都不乏文青最爱的精品咖啡，细味一下这区新旧结合的独有韵味。Belgravia Place 属于小学40校网，是全港头几个大校网之一，学校选择够晒多，小朋友心中都有好多优质选择。繁华都市之中，在一处恬静居所入面，俯瞰万家灯火。Belgravia Place 拥有完善便捷生活圈，为你开展生活新角度。